台语真能动，愈讲愈能动。大家好，贵宾。大家好，我是文酸。今仔日咱们来讲一件代志吼，就是讲吼，大概到6月这个时间的时阵，风风火火的时阵，嘿啦，风火开的时阵，我来唱啥？你主创曲。嘿对。不要瞎掰好吗？风火开这个时间的时候，我拢会想到吼，我10当外前的时阵，当我毕业的时阵，找第一件头路的时阵，我迄个无助，唔知影后一步要安怎行，迄种感觉，我感觉吼，这个毕业生吼，一定跟我同款。就是一开始的时阵，会有迄种懵懵渺渺，唔知影家己要找啥物款的头路的迄种感觉。是啦，尤其吼是即马疫情，对。还佫有即马即个大学生、硕士生，对。因咧毕业出业的时阵，伊就有一种佫较歹找头路的种感觉。不过我即摆想要分享一件代志，就是因为去年的时阵，阮学校的系主任就是有邀请我去做文学院的受奖代表。受奖代表就是柯文酸。对。举手，背起你，开始讲家己有偌高。迄个时阵我都足欢喜的，我转去厝内的时阵，佮甲我的做工作嘛讲，哦，我的毕业典礼是啥物时阵？你做工作把佮活的啊？要在阮兜的新主摆来。2 seconds later， 对，规家伙拢要做伙出来，结果都是因为疫情，害我失去这个机会，因为变做线顶。即马足济，即2档啦，我相信即2档拢是安尼。不过重点要是后一个阶段。后一个阶段吼，真正吼，较多咱头前讲着嘛，伊做私人欢乐，而且你真正对第一个头路，你真正完全想不家己要做啥。你知影啊？我对这有兴趣。也毋过你第一个歹做的代志，就是讲你要去面试。啊，其实你毋是有真侪经验，你已经是老好哩啊，会使甲大家分享一个啊。哎呀，讲这经验哦，一拖拉句讲袂出来面试的经验。我先来今仔日来讲2个就好啊。第一个就是我伫第2份头路的时阵，捌做过脚踏车的杂志。去面试的时阵啊，我就伫面试官，就是迄个杂志的总编辑的房间内底，伊的办公室内底，伫遐讲2点钟话。伊会先问看你对脚踏车有啥物了解，伊伫履历顶悬，伊会要求你写500字以上，你和脚踏车的关系是啥物？伊甲我讲哦，你这篇文章写到我感觉足感动的。其实我就是写，我国小的时阵吼，下早起，我就先骑我的脚踏车，我就先骑到一个所在，看学生啊集合了后，阮就继续骑到另外一个点，佮看另外一阵的学生啊会合，一阵人做伙骑脚踏车骑去学校。所以这个过程内底咧，最重要的就是有我会经过一个餐地，就是阮兜的一个餐地。啊，经过迄个餐地了后，迄个时阵拄好阮阿公阿嬷咧做餐，我看到因的时候，我就甲手。阿公阿嬷，阿公阿嬷，我去上课啊。Later， 所以吼，我把这个过程写伫内底，也感觉这是人看脚踏车最重要的一个牵绊。刷来这个工课我录取了后，伊就甲我讲为什么伊会找我来，就是因为我对脚踏车完全拢无了解，因为迄个时阵因迄本杂志啦，拄好欠一种对脚踏车无了解的人，会当写出跟脚踏车专业无共的生活方面跟脚踏车有关的专题，所以吼，因为安尼，所以我就录取啊。这个工课我做2档外尾3档，对一个刚出社会的人吼，其实算袂歹啊。像我啊，因为我拢是读教育大学，有师大拢是教育相关的。哦，补习班。你哪会遮搞？你讲加一个头路，会使做算命先呢？真的呢。会使做一个变身啊。你的朋友已经很少了。好啦，其实我甲你讲，我之前因为我拢是去连锁补习班，啊，这个补习班因为就是较想要知影讲你的能力到底敢有法度教囡仔，就是会考试会有笔试的部分。像我之前去2间补习班，啊，拢是有叫我写英语的考卷，后来就会改你的考卷，然后甲你讲话。毋过是无像你共款啦，讲到2点钟遮尔久，啊，后来嘛有拄过一间是叫我写迄个国中生因咧考迄机测，对，啊，后来就会甲我讲，啊，你是安怎会想要来遮？其实拢有录取啦。拢有录取，安尼真厉害呢。就是讲吼，你读册其实读了，基本面拢读了袂歹。啊，我嘛有笔试的一个经验。哦。我笔试的经验就是讲吼，我以早去要面试一个网络新闻的媒体，伊一开始伊嘛是先看你2个伫遐画好咱，伊就开始叫我去写一篇网络新闻。啊，迄个头路我无入厝。啊，你敢知影是安怎？伊敢有甲你讲啥？无呢，其实吼，迄面试官吼，你无对，伊袂甲你通知；但你对，会甲你通知。大部分拢是安尼哦。咱公
讲较正吼，咱面试的经验，我相信大部分一定面试过吼，拢知影做一重点就是讲吼，笔试就是要测验讲吼，你专业的能力到底够唔够。啊，第二个，你堪能对谈的迄种能力，因为对谈的经验上重要，还有另外一项物件就是讲随机应变的能力最重要。你就爱去想讲吼，面试官伊出这个题目，可能为你话内底拣出题目来甲你问，你拢爱伫足短时间内底想着才回答互伊。上尾一个就是你的做工课的经验，像我讲的迄个第2份头路，杂志迄个头路有无？迄个头路其实我完全无做杂志的经验，也毋过我大学有写过新闻的经验，啊，我甲我以早所有会晓的物件全部拢摕出来互伊看。就算讲你第1份头路要面试的时阵，你无经验无要紧，也毋过你就是爱把握大学去实习过。上尾结论吼，就是讲吼，你甲你的能力准备好，你的口才练好，你的履历内底你有啥物重要故事，你拢会当写伫内底。就是展现你的热情还有态度就对啊啦。是啦，后回这时间继续收看咱的第一1年档，拜拜。